嗨，大家好，我是阿恒。现在疫情期间呢，所以我们公司也是被影响到了哦，正在放这个所谓的防疫假啦。简单讲就是没有什么班可以加，然后平常的上下班呢，这个时段也是受到影响。因为像这种轮班形态的话，公司会希望说啊。可能把原班人马拆成复数个班，假设说不幸其中一班的人丢标啊，那至少可能还有一班的人是较乖无丢标的，或者比较幸运无丢标的啦，还可以继续从事生产的作业哦，这样生产才不会中断。所以呢，我们原来两个班就是早晚班，拆成了四班，A 的早晚和 B 的早晚。那 A 的早晚呢，公司是让我们上周一到周三呢。那 B 的早晚的话呢，就是所谓的四五六啦。那我是 A 班啦，所以呢，周一到周三结束了，我现在是周四放假的状态中。反正现在疫情这么严重了，那干脆就待在家里面。待在家里面的话，就找点事情来做嘛。上一周我不是开箱了这个钉枪的影片。示范操作嘛，那相信有在看的你们也发现了，我这个柜子呢，第一次改装这个布幕的这一层，其实装得并不是很漂亮、很完美，所以既然有空闲时间了，那就来把这一层做好吧，反正只要改中间，就中间的。这两条，把它改成跟最上层一样，那就完美了，漂亮。一切就是把握时间做事情啊，平常都要加班，没空做，没关系，现在公司放假了，不用怕，反正呢。随时都有事情可以做了，都有工作可以做了，自己抓住机会。拍片也是另外一个形式的工作啊，虽然说找事情做的意义哦，可能大于赚钱。哦，对了，我好不容易累积到200多块美金啊，西联汇款的话已经入了大概160几块美金，所以。明天礼拜五刚刚好，我可以去金城银行领看看咯。刚好刚好，不用请假就可以去银行领钱了，这也好了。下一次领不知道是什么时候了。然后，昨天我新买的一个雕像，《鬼灭之刃》的甘露寺蜜里的雕像，哦，我超喜欢这一尊的，它的身材真的是很好哦，很曼妙。等一下再让我们近看一下，大概就是这样了，自己找事情做，度过这段时间，没事，不要乱跑。好好的待在家里面防疫。那么呢，我们接着就是比对一下，平均我们长度需要多长呢？
比对完，大概这样先把它剥掉一点，先大概剥这样。然后接着比对看看啊，哦，还长了一点，那这边再把它给剥掉一点，反正就慢慢剥。好，再比一下。差不多咯，可以了，合，把它合进去一下，看看能不能完美的，哦，可以，好，那没问题，就是这样的，哦，反正就是把它慢慢拨到刚刚好的长度，合进去，先定一边，我将把它钉好，OK， 然后换第二根。好，解决。好了，这样就完成了，这一层也完成了。大致上就是长这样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就来看看由简客工作室所推出的甘露寺蜜梨吧。会购买这款雕像，无非就是看上它这个性感曼妙的身材哦。真的是前凸后翘，作为完美的女性该有的一个特征都有了。然后再来，它的细节做也不错，这个粉红色手指甲也都有彩绘出来，而且它的神情看起来是相当认真的哦。好，感谢你收看本集节目到最后。那为了回馈观众，我这边有预说牌的 F15 的，也就是 15mm 的 F 钉啦。那如果有需要的话呢，可以在下方留言，我会抽出一位观众，就把这个预说牌的 F15 钉呢，直接寄给你。是的，没有错，运费我出，就寄给你。那当然限台湾啦，不要国外哈。就这样，拜拜。想参考开箱使用心得，想参照 DIY 实际案例，那就赶快订阅并继续关注阿恒频道 Hans Media。